63岁老人征服魔鬼环线，有望创吉尼斯纪录。日前家住海口的63岁老人谢刘晶，在其团队的协作下，历时35天成功征服有着魔鬼环线之称的西藏阿里大北环线。阿里大北环线是世界上最难骑行的路线之一，总长3500公里，平均海拔5000米左右。该地区地形地貌复杂，环境恶劣，危险系数高。业余骑手谢刘晶在完成此壮举后，将有望成为完成西藏阿里大北环线骑行的最年长吉尼斯世界纪录保持者。来源中国新闻社。